和我是一样的。起来吧。罗喉咙，这盆里的水可以喝吗？啊，不可以。你就像这水一样，本来是清净的，可是你常常撒谎，就像清净的水有着垢秽，谁也不会珍惜你。阿那律，你看不见，我来帮你缝吧。我不曾想过弟子是你的，众生是你的，我只不过是僧团的一份子。